2026年接近尾声，纵观这一年全美房地产的市场继续一片火热，失业率持续走低，经济全面复苏，中国的投资客继续涌入。而为了整个房市推波助澜，然而恰逢川普团队明年走马上任，美国联准会升息，美国房市是不是能够持续走高？请看东森新闻年度新闻回顾系列报道特别制作的房地产专题。中国企业海外投资不断，2016年超越美国，成为全球最大跨境房产投资者。同时，全年对美的投资比例比上年增加了37%，投资额更高达350亿美金。其中，全美最高房价城市前十名全在加州。今年是非常非常火热，大概只有在年中的时候稍微有一点缓慢一下。十月的时候，我们非常有很多卖家很热络的在买房子，尤其这几天我在帮我的客户抢房子的时候，我们从70-80万到700-800万的房子我们都在抢。由于中国投资客的涌入，南加州的城市发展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原本荒芜没落的洛杉矶市区逐渐成为新的文化娱乐和商业中心，满满的人潮是对市区发展成绩最好的验证。而2016年洛杉矶县房价的中位数上涨7.4%，为52万美金起，而同样受欢迎的城县增幅高达9%，达到65万美金。所以呢，以美国来讲呢，是因为政治还蛮安稳的，所以人民比较有保障。那这种情况之下呢，你投资虽然没有暴涨，像不过2003年那个时候有暴涨了一下，我们加州、纽约这两个是大城市，通常涨的速度会比其他一般美国城市要快得多。从洛杉矶市区靠近 Staples Center、 LA Life's 黄金地段，多个大型建案，包括高级酒店 Lux 还有五栋高楼的大都会开发案，都是由中国房地产开发公司投资和兴建。中国投资者看中的就是洛杉矶得天独厚的地理条件，未来5年内总投资金额将超过2100亿美金。光我们加州我们就可以知道天气相当的好，一年四季都是这个样子的。有很多规划性的城市，比如说尔湾、 Newport， 他们有很多公园，很多商业化的地方跟住宅区是分得非常的明显，所以很多人很喜欢有这种秩序、干净又安全的感觉。南加州房地产的火热也带动了租房市场。就洛杉矶市区而言，尽管这一年有2800个新的公寓出现，仍无法平衡现有的供需关系。今年洛杉矶市区平均的租金增加了6.2%，为2158美金。专家预计，随着川普上任后，未来的房租还会涨。那会建议这些租客，如果他可以的话，存一笔钱去买自己自住的房子。这样子呢，以第一个房子虽然你要放一些自备款，可是呢，后面你就可以利用这个房子所占的空间，用这个钱来滚下面一个房子，就不用自己再掏腰包出来了。不止洛杉矶市区，往南的城县同样也被看好，就连美国著名的开发公司也投资了4亿5千万开发一处集购物、娱乐、办公、酒店、公寓为一体的环球铂金中心，今年10月在安纳汉市破土动工，因此周围的房价也被持续看好。年底的时候呢，因为在美国人来讲，他们比较是属于 low key 的情况，意思就是说感恩节、圣诞节都喜欢过佳节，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之下呢，你进来买的时候，他们可能就说啊，那赶快买吧。专家总结，中国买家在2016年总计在全美购进26851套房子，平均成交价创93万美金。因此，美元对人民币升值达到8年半来最高点，一点都没有影响中国买家购买美国房产的脚步。而预计这样的趋势将持续到2017年。要投资要赶快，因为除了你是现金买以外，但是如果是要贷款的话，利率局永远不会那么的低，倒不如趁这个利率还是低的时候呢，利用它这个好的利率贷款，因为这个东西不是说这家就会高，这家就比较低，几乎都是差不多的。强调全美房价最高的城市排名前10名都在加州，其中南加州的洛杉矶县和城县各有12处城市上榜，且新港滩以213万拿下亚军，华人众多聚集的雅凯迪亚市则以174万排名第5。因此，只要找到合格专业的房产经纪，都是项不错的长期投资。东森新闻殷宏文、杨平俊在洛杉矶采访报道。